所以呢，这个就是说，然后加上呢，这个其实说，可能我们有些学生的家庭环境背景，在社会父母亲的那个社经地位上面呢，可能比较那个，刚才讲台大做例子，don't care，为什么？台大大概有一半的学生，他都是家庭经济比较中上以上的，对，他是这样的人哈，所以他有可以壮游，他也可以去很多的探索。我看到我们的学生，其实他们都很优质。可是他没有社会，没有家庭各方面的资源，他很想壮游，他也没有机会，他必须要去工作、打工干嘛？对，所以我一直在想这个问题。我其实是呼吁啊，就是因为我知道你参与这种呼吁事件，可以给我们这样一子这样的孩子，他们其实很优质，他们也有梦想，可是呢，家庭或者你没有给他们，可不可以给我们多一点这种资源？我的问题其实是呼吁。我很快呼吁。首先，我必须要承认说啊。我刚才谈的比较是一般型大学所遭遇的问题跟应对的那个策略，计算校院特别是从高职上来的这一个轨道呢，它实际的经验跟状况我是无知的我几乎是无知的，所以我刚才一直在想说它有什么样的特性的话，我发现说我很难想出一个可以说服自己的一些处理的方式。我唯一想到的是在现有的制度里面，你大概还是要在通识这一块呢，帮他什么开出一些，我想通识教育是一种让人产生更多可能性的一个很大的空间。我不敢贸然的去讲高职的定性生涯探索这些面向部分这个是因为它的轨迹呢很早就确定的部分。我不敢讲，但是我相信还是有的。如果我们仔细去探索这么一件事，回到你刚才更大的结构，我讲完就好了。未来大概有几百亿的教育经费呢，一直在思考一个策略，大的策略是要透过呢竞争型计划，像过去的教学卓越计划、典范科技大学计划，或是迈向顶尖大学计划的方式，辅助大学去进行教育改善工作，还是这是我主张的。跳过大学，因此跳过教育部的私处，直接补助学生，直接补助学生。那么让学生就等于是什么教育券之类的概念，让学生拿来交学费，拿来交学费，也就是中间没有中介人。中间没有中介人，你知道我这样子少当了几个大学校长，这个你懂我意思吗？所以受益最大的呢，就是经济弱势、社经比较弱势的家庭来的学生。我们现在，你不要台北科技大学领什么？去贷款、助学贷款的比例非常高的，台北科技大学。这几天都是这样的。你看，你要多那未来的科技预算呢？尽量从教育部挪到科技部里面。那在科技部里面，不是补助大学，不是过去的 broad funding， 而是什么主题的补助。主题的补助就会让跨校的团队形成，过去补助大学就会变成大学阶层化，资源下放到台大去，其他的人才就跟着资源跑，就跑到台大去。不过我还是觉得这边来讲，我还是比较有他们的一些今天来讲，我听那个教授讲了非常多的这个对于大学的这些的应该有的这个改革。那林教授，你自己在那个什么呢？教育部参加过很多的计划的审查，可是坦白讲，我们今天看到的这些的改革来讲的这个方向来讲都非常的好。可是实际上来讲，我看到的现象来讲不是这样的现象。我现在看到现象其实是什么呢？简单讲就是什么呢？大学的技职化。今天大学的教授在做什么呢？在做产学研究。然后大学的学生在推什么呢？在推人实习。我们这些计算院校本来在做这些事情。所以今天讲的这个事情来讲，其实我们如果今天看台湾的教育现场来讲，高教其实在台湾的高教相继职化的，
这非常明显的一件事情。那教育部在这边有没有发现这样的事情要做其他改变呢？我看没有。那个教育部比如说要做什么呢？做产业学院，那个计划也是什么呢？每个学校都有，不是说那个产业学院是那个我们的这个技专院校，但是大学本身来讲，你看哪个大学现在不在推实习？哪大学都在做实习？本来是我们在技专院校做实习，现在变成大学都在做实习，所以。因为双面摊太少。所以我要讲的是说，我们今天看到的现象其实是说，整个大学目前没有在你刚刚讲的是说，我们要培养的是学生的能力的概念。大学现在都往什么呢？往职业训练所的地方发展。那刚刚那个管长医师说，本来我们在继续练教面，我们定位上面来看，我们希望帮学生做到职业的接轨部分。但是我现在变成什么呢？我们现在的情势，我们不要受到挤压，是高教的体制化，那我们的技职教育变成什么？变边缘化。我们技职教育呢，现在因为大学教授一抢那个什么产学的时候来讲，技专院校学生老师抢不过大学的教授，然后学生要抢实习工作的时候来讲，你抢不过台大政大。所以整个的教育的政策上面来讲，我不觉得教育部的在往那个教的这个方向在走。我这完全同意您的观察的分析。虽然我也参与和负一些责任，不过比较是探路步入的部分，后面有没有转到杠杆出一个大的政策方向，真的是不敢夸大，可能也是蛮失败的一个报告。倒是直接回应说怎么样子改善或解决的方向，我觉得我可以建议的策略是公立大学，一般的公立大学要怎么样的推崇？招生人数要急速下降，招生人数要下降。以台大为例，它应该是大学入学人数要下降，因为转型条例就非常条例那个是它少量的，可是你要从这个根本性的地方，因为不得不转型。所以你有一个工具，否则很难去撼动应该谈的高等教育呢，由于少子化，然后经济状况不好，家长要求你要有工作，因此你有什么技职化注重产学的这样子一个压力上，这个是很难去对抗的，很难对抗。就算我们 focus 在学习面，你都会觉得说，你经验性学习，其实你就做中学这样做，也很容易连到产学部分这样。那我们做教育的都知道说，每一个学门的状况很差别很大，可是呢，在台湾的状况是，教育部是要推什么方向，对不对？全国就风行草野，莫名其妙，我常到每个学校批评的就是服务学习，都被我骂得一塌糊涂。还有服务学习是全校必修。毕业门槛，我自己是社工系毕业，社工系毕业，我们非常清楚说，服务这一个是搞不赢。你真的有能力去推全校的服务学习？没有啊，那个就扫地嘛。还有形式主义、实际主义作假，那个就反教育，就不谈就是这结构面，就是完全同意您的分析，就是那个策略要怎么改这个是一直在思考。我是不是可以停在这边？因为我2点钟，OK，一定要出发。谢谢大家，不好意思没有什么。